我们来看看你的想法。因为这个水流比较粗，然后它的冲量比较大，可是有一些石头太重，那个水冲不住，所以它大石头只会移动一点点，可是小石头重量比较轻，所以它会被往后推掉。然后因为这个水柱比较细，它的力量也比较小，所以呢大石头它比较推不动，然后或者是移动看不出来，然后小石头很轻，所以它推得动。